在前一部有关动物的神经系统的影片，我们介绍到能帮助身体协调、产生快、短暂、局部反应的神经系统。但负责协调我们的身体，除了神经系统之外，还有另一个能产生持久、广泛效果的器官系统，不仅影响人体生长、发育，还可能影响我们的血压、呼吸。想请影片前的你想想看，除了神经系统之外，是什么样的系统在身体中也扮演着调控生理机能的重要角色呢？还记得在动物获得营养的单元中，我们介绍了参与消化系统的各种消化液。消化液是由消化腺体分泌，而消化液会由特定的管道运送。我们称这样的腺体为外分泌腺，或是油管腺。然而，身体中有些腺体所分泌的物质，并没有特定的管道帮忙运送，而是透过血液运送。我们就称这样的腺体为内分泌腺，或是无管腺。而这些内分泌腺体所分泌的物质称为激素，或是你常听到的荷尔蒙。激素透过血液运送到身体许多特定的部位，来调节与控制细胞的活动。对人体的协调与恒定都扮演着重要的角色，但少量的激素就可以对身体产生明显的影响，所以激素的分泌不能太多，也不能太少。那么组成人体的内分泌系统有哪些成员呢？组成人体内分泌系统的成员其实非常多，常见的内分泌腺体包含脑垂腺、甲状腺、副甲状腺、肾上腺、胰岛与性腺。脑垂腺能分泌生长素来影响我们的生长及发育，若生长激素分泌过多或过少，可能演变成巨人症或侏儒症。同时，脑垂腺还可以分泌不同的促进激素来影响其他内分泌腺体，所以可以说脑垂腺是内分泌系统相当重要的成员。甲状腺是个蝴蝶形状的构造，可以分泌甲状腺素来影响细胞代谢。分泌过多会让细胞代谢太快，让人变得消瘦、神经紧张；太少则会让细胞代谢变慢，使人体重增加、疲倦、肌肉无力。甲状腺内有4颗豆状的副甲状腺，可以分泌副甲状腺素，能调节血中的钙浓度，而钙能影响骨骼生长、肌肉收缩。接着我们来看看胰脏，相信大家对它并不陌生。胰脏除了可以分泌胰液参与消化作用，还有胰岛能分泌胰岛素与升糖素。胰岛素能降低血糖，升糖素能提升血糖，两者对于人体血糖的恒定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。肾脏的上方有肾上腺，与脑垂腺一样，能分泌很多不同的激素来调节多种生理反应。其中有名的肾上腺素能帮助人体应付紧急的状况。也许影片前的你可能正经历着人体重要的发育阶段，开始长出胡须、长出喉结，或是乳房开始发育、月经来潮。而这些第二性征的展现，正是由性腺所分泌的雄性激素或雌性激素所造成。其中男性的性腺位在睾丸，女性则位于卵巢。讲到这里，帮大家做个简单的重点整理。激素借由血液运送，少量激素就能对身体产生明显的影响。激素能持久又广泛地调节生理机能。在这里提供给各位同学一个表格，包含内分泌腺体的名称、激素及它们的功能。最后，请大家思考一个小问题：激素对于体内多种生理反应有重要的调节功能。想请同学想想看，在医学上有哪些常见的例子是运用激素治疗疾病呢？欢迎将你的答案留言在下方分享给我们，我们下次见。